这一二三四六七七二八九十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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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概180到200箱之间。每次土城人超多，想认亲都没办法。没关系啊，可以到我车上促膝长谈。可以结束之后到火车上促膝长谈。哎呦，又开始不正经啊！对哦，过来不正经。什么家庭适合的啊，阿妈母不顺的啊，囡仔不乖啊，拢会使开讲。我最喜欢好好的深入跟人家长谈。这是从退进银行的这边啊，哦，要收这颗宝石，欠电啦。啊，为什么小文明明就有来，不过来聊个天一下，对不对？跟我到车上促膝长谈都不会啊，啊小文。远远的看，一口屋，给你搞一口屋，给你搞一口屋，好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一口屋。家彤，你做刚刚讲的呢？大只的河虾三盒，我怕我现场不够老，尽量啦，好不好？尽量帮你老。我今仔日卡这位啊，你现在卡这位，今日刚要出这两袋啊，你啊，今日刚要出这两袋，你还看得到？因为他看就好了，我负责提就好了。你哪有负责？你还负责出钱呢、啊？对啊，你还负责出钱呢。对啊，你就出钱，没怕，他不会遭到门。对啊，愈多机愈好啊！广告，对应的广告嘛，愈好、啊。我很会讲黄色笑话，阿布是不是不会？不太会讲，是我哥不会讲，他的功力差我差多了。没有，我爱讲这些微博，是因为以前要当主持人，所以不弄这些东西的话会没有反应，然后在教书的话不弄些黄色笑话，学生也没有反应。
就说了，你不要问，你会怕，好不好？嗯，有时候连我自己都算不出来了，我怎么办？婚后算一下哈，有记录的大概六打了，没有记录的还没算。其他六打是配进，你要帮我加上去吗？啊，娘喂，我拢唔知我身体有遮好呢。等一下，等伯南先多摆几盘，我再去前面，要不然现在我没有办法。哦，真的家童才22，你是家童妈妈？是。所以家童妈是要来看囝婿的吗？回音很大，没有吧？奇怪，今天我的 Jeff， 你现在看的就是 FB 啊。准备出去，来叫鬼姐，借我过一下。哇，看要从这边的。天哪，芥末，摆这边啊，摆这边是不是？摆这边是不是？来啊，来吃鸡哦。来叫我鬼姐。就有啊，好，等啦，好 ，OK。你女儿说你不能做坏事，家头没惊来吧？认识一下又没关系，又没有要深入了解。哎呦，哇，听屋内哈，哇，学坏了，大家都学坏了，都跟我学的、哦，哎呀，弄我尬派去啊！哎，就信宏还没来的咧，你一停车咧，走。
贵，我先喷一下。啊，恁两个下个礼拜三过来去抓了不啦？下个礼拜是干几号？二十四后礼拜无？二月初搁一届哦，二月初搁一届哦。二月初嘛哦。啊，好啦，立位置，我看一下哦、喔，我看一下是立的。过年啦，啊，唔系立个当时吗？立位七号购物哦。过年前那个礼拜。对，立位七号。前两天呐。哎呀，立位七号购物哦。我2月8号还在新达港。嗯。我新达港结束之后我才会回家，所以我礼拜四那天加一结束之后，我还下午还在新达港。如果有多余的介绍给康南，不要嘞。我为什么要介绍给康南？那个万年单身的中南，我都不想介绍，中南我都不想介绍，还介绍给他呢。家己音刚无好，还介绍给他呢。有红条吗？今天没红条、喔，好像没看到红条。红我好臭，因为我也是大只来臭的。真大火呢！今天会冷，今天会冷，风一吹就降，风从脚里面吹进来。所以家童妈是要发家童的照片过来吗？小玲珑你来啊，一两三是四脚恁囝两个啊，伯南啊，三齐啊，四脚啊，还有五个第五个像小玲珑 YB 的米就回这家上线冲了啊，冲啊！弟弟有去吗？有盛喜的家，盛喜伯南三喜哥姓洪的家。您老爸啦，看看你有来无啦？今日去爬七啦啦，嘿啦，嘿，今日三个月后就去做阿公啊啦。严务严无三个月。三个月你未使讲，
公园闹鬼啊，赢我！这个英明闹鬼啊，就是赢我。这个信奉是较无可能啊啦，可能算是会较早有灵人做阿公，可能高中毕业就无小心做阿公。你有阿姨的袋子。有可能撞撞远的啊！放个枪，在公园开会，点红标，点红标。啊，蛇来呀、啊，蛇来呀、啊，班中蛇会蛇来。哎呦，够够朋友跟啊！这也算是人家共创到有啊吼，迄灵魂做阿公吼，我就讲，伊会欢喜个。啊，伊个稳定来只个。好啊，紧的啊，敢是讲卖冷外头烫来啊？哦，热哦。哎，紧的哦吼。把你个讲较大。紧的啦，紧表演啦，你。哦，你要摆摊啦。看来老师。盒装的虾子有，有。这府里边留神，红五卷条好了。我要多了，我帮你了哈，就是会被女人念不敢，那没关系，家童传给我就好了，家童妈传给我就好了，我先干点。外面体感六度不止，外面体感不止六度，大概五度以下。我现在在这边就八度了，体感绝对是六度以下。哈哈哈！较细声的，然后我们讲，我抓一个，我唔是叫鱼仔抓着。我叫你鱼仔抓。哈哈哈！来唱两支1000块的。林安可能嘛足久无听了，你爱只大声啊。我哪骂你，你咪遐收惊我。哈哈哈！叫你骷髅，那个是什么？白仓啊。能价1000啊？好，阿杰呢？1000哦。1000啊。来，白仓。来1000，来，加啦，好啦，加啦，来一点币啊，我来一块可以吗？要不要给我那个？好吗？不哦，来谁的白仓？白仓等一下，给俺换来的 ，Hello， 啊，小干贝还不知道，赶快来一起，赶快来啦。阿雄有来啊，所以来五卡。哎呦，阿猫呢吼，阿白猫呢吼。哎呦，野生啊只的。野生的。野生的猫，一定买无？一定好只啊。可以买一只吗？一只可以啊，1000要吗？啊，我1000啊，这边两7倍要。哎，我冇笑话嘞。哎，安尼你只多只两条啊。对，有野生的乌毛呢，三只，稳用。太大黑一千五。我给你摇。蓝眼大妹，真美啊！啊，你要一千块的。
我今年会使提早放假。啊，后壁两天会使莫来。你要到几号？你二月七号无想要来？下礼拜做完会使提早放假。所以你二月七号袂来就对。二月七号，是哦。你们二月七、二月八要分哦。还搁考虑看卖。一只。两公吼，过就快去。一只是啥物？变哪样啦？体量都少就对啊啦。你若叫伊输啊吼，迄车歪送你了。嗯。Frank 有没有？就礼拜三，大人就礼拜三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后日摆这料，你就不要休困了，对吧？还搁你考虑。嗯。我在想，我想看看跟我爸讨论。看看有没有货就对了啦。后面那两天，鱿鱼可是可能会不多了。你哪有买啊？我。啊？大只的无啊，今日再无钓，再就是加细只的尔。细只。500块啊！信总，三只欧猫捞起来，我用咩滴？我排着是排有。阿爸起啊！有啊。还只三只欧猫着。哎，就半毛是想我啦。文勇，三只欧猫滴啊！滴滴黑啊！你阿讲欠过一趟。我有甲你讲啊，伊做啥都上线了。伊会过来摕啦。搬来3500块了，阿姐500块。阿哥，咱们9班不？龙虎10班啊？当然不会去台东啊。台东。台九班够我了。来个下酒班嘞！庆芬要在忙啊，人家五点多就在便当店忙的，嗯，人现在伊在拼经济。好，来。蛋姐，姐来吼。9班够吗？姐来吼。9班啊，还够我来。